港澳旅客自由行暌违三年重新开放了，而今天是实行的第一天，一大早就有香港旅客飞抵台湾来，但是因为我方的网络签证九点之后才开放申请，因此这第一批的旅客们只能够先抵达台湾之后再来办理落地签证。虽然多花了一点时间，但是这些旅客们都非常开心，表示一听到开放自由行的消息，马上就订好机票，要到台湾来大吃美食。机场人潮满满满，国境解封，不止台湾民众报复性出国，二十号开始，港澳居民来台则是能够免签免隔离。二十号早上九点过后才开放受理网络申请临时停留许可，因此第一班从香港飞抵台湾的147名旅客，都是在到台湾之后才到柜台办理落地签证。在香港还没有办法申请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，所以就过来。查网站都没有，还没有开放那个网签。在香港的时候，他们就说你一定要有300块台币，你才能上飞机。暌违三年重新开放台湾自由行，港澳旅客实在等很久。而根据统计，开放第一天，桃园机场的港澳入境旅客人数就达到了1879人。如果戴口罩也没关系，因为在香港也一直戴着。即使二十号开始松绑口罩令，不过香港旅客抵台还是0+7自主防疫，室内室外都得戴口罩。但旅客们也表示，口罩已经戴习惯了。为了台湾美食，当然是抢先冲一波来趟台湾小旅行。记者林柱强台湾报道。